伊讲的地方其实是真正好的嘛，大家拢喜欢。安怎发达，安怎富贵，安怎有对，安怎成功，安怎圆满。但是讲咱人大致学佛、学佛，真正久来讲有读经、有听经，应该会知讲安怎成功，安怎发达，安怎爱的物件，也是卖的物件安怎闪过。教你应该是会晓的，但是若讲佫无听经，干那去拜拜啊，是去劳作，今仔就无学着话，咱正家己去红红经劳作，安尼阮老就是有趁着啦，但是趁较少咯，因为佛家的法讲了45年，安尼好佛家的法吼，老实讲一句尔，人就变阿拉汉尔，一句尔，伊对佛家讲。无单讲看是看，一句尔就看都是看，听都是听。伊等下趁着1个2个3个4个，一个早起尔。了等下不但跑一条步，跑个就拉班达，跟4个月伊背袂起来迄个4句话。但是迄日早起不但知讲伊即个早起伊会变阿拉汉，伊4个月。背袂起较久就是较久都忙，较久山脚踏山，较久山当树干当的伊句，伊背袂起来。但是有当在讲伊巴拉咪爱食了哩，但伊讲你注意了这个地步，莫互伊拉伤了，注意了这个地步，凉莫互伊拉伤。伊很看了迄个地步，就做日头拍。到5口骨地外口，日头拍伊手流汗尔，伊念了，莫互伊拉伤，莫互伊拉伤，拉扎阿拉南，拉扎阿拉南，莫互伊拉伤，莫互伊拉伤。咱一手流汗尔，伊个地步变拉伤尔，伊触着要注意迄个地步。伊讲你看清气物件会变拉伤，是合帮做伊拉伤，是咱做伊拉伤嘛？毋是外口做伊拉伤嘛？是伊手伊个汗治疗做伊拉伤咧，一直触着，也能够注意迄个地步，伊定力起来，定力就会起来尔咧，伊个心就飞起来啊！心飞来了，人心飞来看着鬼啊，看着神啊，看着鬼气，看着爱出现的物件，伊心飞起来，伊对起来。这时阵伊看着五蕴在色受想行识。那是拢有念心经啊，是念安尼嘛，色受想行识嘛，咱人的身躯释法，地水火风，了咱人的感受、感受，咱人的想，咱人的心理的活动，安尼个目睭看的心理活动，耳仔听的心理活动，平常时想的心理活动，在咱人的反正心理活动，是咱心理起落生的嘛，咱生的伊看会着。看会着，有当就讲，你看咱人个贪嗔痴即个心，正正甲是垃圾，毋是外口个叫垃圾，毋是讲迄个业慢个叫垃圾，是咱人个心个贪嗔痴甲叫垃圾。叫伊去看这贪嗔痴个生命在有无咱生活。即伊看着伊贪嗔痴是垃圾，伊去注意伊即个贪嗔痴个心理活动，伫生命，安尼咱生活。伊就看着，咱就伊趁1个、2个、3个、4个，即趁着4个的是1个的心痛，伊的心痛出来是伊马上会变，伊家己的身躯变1,000心出来，1,000个身躯出来啊！伊的心控制要紧啊，即间是乌鱼仔的，咱来看18罗汉，咱来看有的是剃头的，有的是乌鱼仔的，有的是穿袈裟，有的。是坐神有的是行神，但伊个心的心痛，伊会控制咱1,000个家己伊变出来变出来。为什么伊变这1,000个出来？因为伊的骨是负责安排会销去合单的，迄阵一个艺术家要请家了的会销去伊厝做合单伊工程啊。了，伊个骨咧，嫌伊4个月背袂起迄个经骨啊，学老骨的师傅啊，伊讲药迄个该写水尔，大致讲咱出家人啊，安尼讲
下水，叫伊对伊还俗偷家些，也伊就好嘛，哦无叫伊对伊，也伊全部打在讲，伊要对厝诶，袂使来对诶，因为伊会成后人到底喊念门口打伊啊，问伊讲他们做愈好，伊讲爱过叫我对厝嘛。了，有他讲，你都毋是教你无出家，你教我出家，我就无叫你对伊做咩？啊，了就，你就话欢喜了。了，有他讲人看这个白布，莫爱垃圾，你看伊一个会谈阿拉汉。所以迄阵的是伊讲莫杀伊，莫爱杀伊个好人啊，像讲伊对厝啊嘛，还无人了。所以迄阵是迄个主人要较盘，哦，武打的是，呀，武打。扛伊个锅，讲个有人咯，扛个有人咯，了伊个锅对时候，阿拉汉来就讲，布达无人了，甲了出来个了无人了，了布达讲个有，伊无听着是伊个泪啊，就是含变神通了，了伊泪有神通，听着伊个歌大名讲含无人了。所以伊阵是讲，我爱创治我个歌，互伊猜讲我那只有无人，有一千仙的即个班底到底下边个，所以伊变一千仙咯，一千仙就来啊，嘛渐别等的。你爱个主人讲哦，咱个班底应该个对伊请来要是请的是派一个工人，伊工人就看着，喂，啥物事？安尼一班底多好边个？了，到底是请到一肯？阮也讲请一客人嘛，他们说安尼坐，都毋知要请嘛，那个对伊讲主人啊，袂甲介坐，嘛咱只一仙尔。了伊讲下无你对伊是你请伊讲，他们叫做老板大的，叫做老板大啊，你去请。伊做对请的是讲，他们是做老板大，一千个个了，答伊讲我是做老板大，我係個不老伊啊。後尾是頭一間，迄個在平對伊講，主人啊，人講伊是做老板大哦。你安怎講？你問主人袂曉，你無得講，你去看他們第一見的就是真正的本身啊，出嚟個人是神通變出來，這就伊就無。就去工人就對去了時陣，伊看他們成功是做老板大，伊就注意聽到即肯成功人因嘅即啲人喺啲一千仙嘅即個神通變出來，甲了無意義啊。所以就是講，即樣佛經佛法，若是有巴拉米聽，即樣會成果會成阿羅漢嘅。了布達是咧，樣就是幾支巴拉米，樣幾支修過這些啊。完全ยัง修過啊，所以有時等布達是愛成阿羅漢，講一句啊，ยัง會曉觀啊，講看是看伊看目睭安怎看伊安怎聽，安尼反正觀到這成嘅五蘊，伊就成伊個安尼款意思，所以是無如伊嘅咱嘅心無嘅意思無定啦，無連定啦，所以心無關就袂去修。袂去修就袂通解脫煩惱，所以這是主要問題。所以我哋都讀經是講，布達是有咩需要嗰啲嚟見咧？一個早期也是一個請假些時間嘅，咁就變阿羅漢，就是因為現觀，未發生那現觀，看到五蘊嘅成嘅。所以你聽到五蘊成嘅，都聽到不老嘅事物，唔係講你請，咱直接講下請，就是講安怎發達啦。就係我咪成阿羅漢啦。我個咪交出口喺度，我個愛歡喜享受，即個世界太水啦，世界太水啦，所以為人伊無愛交出口喺，所以當時有個地位講，都是燒愛來啊，是燒買來嘅。你捌聽過一個暗啊？伊講，都是愛燒愛來啊，燒買來。愛來又講行菩薩道啊，個去放裝成，當下燒裝成人叫燒愛來，燒買來就是講未成阿拉漢，唔係做對來啦。真正咱是應該修買來嘅，做愛做對來咧，第世間安尼考，你囝你孫哇做較愈頭去，做工愈頭去，哇頭痛，人講有1,000個頭，1,000個頭痛，頭痛，所以咱第世間咱了無快樂，有快樂阮淡薄是會，真正是真苦嘅。若無你無苦，阮是會到會苦單條路，所以你袂使做。你想講話，你有累啊，你好勢啊，你個無好嘅骹仔，個真係對條路個單條呢，單路就拍領導呢，加了條路，嗰啲骹仔幾時濕死嘅，幾時頭嘅，幾時槍嘅，幾時
替人的翁，替人的某，替人的女，破坏人做人公头，骂人讲人，甲了会骹马捏啊，甲了排队等着，到时都拍你头对啦，无咯，都爱去找破产找老婆，袂甲要解决，叫做太济啊。咱人个命呀，咱就趁愈极端咯，愈是永远无成。这样时，咱就咱个爱受。今仔日会明白，咱咪就咱个爱富贵发达，咱咪说无够愈用，愈若真正有钱啦，无够愈用，愈会富贵啊。有基本是，互咱家己用甲了，莫讲损甲了，用甲了，啊咪说咧，愈阁无保持。你就变到食咸的饭啊，食春饭啊，如果无保持，即有人减少到最后，卖保持卖做好，伊个命，你看伊是变到啥物，无钱甲无钱安怎？你看无做知影无钱啊，卖讲是看病无钱，连饲个保险都无钱啊，了看病伫遐尔，困伫遐边，所以就叫咱命本有可能变哩，现在关系，所以咪说咱尽量袂做好就是啦。今仔日咱又讲着，即个发达富贵的咱是讲安怎有类型，安怎有类。为咱讲伊有类应该伊做偏的嘛，伊收入愈歹收入，若是下尾10间厝啊，我讲伊是走势啊，伊是虾米有类啊，对啊。这咱人有类的原因啊，这是前利贵其实。即些是因为你骨力，你拄着贵人，拄着会交下手，也是你的福报，拄着好的爸好的嘛，之后甲你安排个了啊，开一间店互你，咱5个囝会使开5间店互伊，无听5个小胖一个油芳无够分5个囝，佮甲这一个油芳，佮来分互伊囝，安尼款嘛所以你看拄着好，拄着安尼好的爸的时啊，是毋是？我会甲你安排个了所以这是虾米事会拄着安尼好个爸是好个一个家族，会参与社会里面做工了，平平清清。这本是正学正义归其实，正个是归是了。此事他快乐，来世他快乐。善人做善业，两世都快乐。你若是做善业、好个业。你一世快乐，你来世快乐；你一世好业，你来世就是好业。但係就係講，蝦米時候咱人真正好業嘅，都是布施啊，布施有真濟種嘅布施嘅簡單是講互人物件啦，所以這是布施會談到嘅。了，你若再講布施嘅好勢，你怪去買字哦。太幾少嘅，有人就講，等我調18萬嘅話，俾地項萬定，咁600萬單就係他哋事啊！你等你調18萬嘅事，地2萬地啊，一直頭見到面啊嘛，所以我哋9萬地我問地下，等我若是調打馬財我俾地項我聽就好啦，你未2萬地啊，咱人發達是好俾字，好調打馬財嘅咩？應該唔是嘛？應該都相信布施就會互你好業，你就相信嚟講，你講布施啊，你有類嘅布施啊，有有啲布施有啲有成講，歸依是無大是人安怎有類？有類，無大是真濟人有類。第一代表就是講有五個即個啥物有類人，人嘅類濟個安怎講呢？比方做啲家。伊个类是鹽，毋是講鹽卡巴好像，是鹽甲腰來，嚟切波啊！伊個厝滿滿個嚟切波，金銀珠寶那個切波滿滿個，伊個厝咧是用迄個切波做成嘅，真大間咱人厝無都袂見嘅，真大間。伊個厝咧，一個角，毋知4個角，一個角咧有金嘅甘蔗，金嘅甘蔗。金嘅感覺，你只有類嘛？伊10個家裡，甲了是即個手指酸椒啦，金嘅即個10個家裡甲了就是即個戒指伊有一個甘蔗，就是伊個厝是金嘅，了伊個寶咧是天王送互伊嘅，伊寶也水甲伊皮膚油甲。
普通的仙姑袂使用，条好的仙姑伊无甘去用，因为皮肤真油，伊是特别伊家己的仙姑啊，伊的香水分家己的香水的，王的香水分无够伊的卡实的。啊，所以伊某是伊讲条啲嗰啲迄个北国啊边啊，有加拉古鲁啊边啊，建议一个水水的来互伊做工，啊，伊个是讲叫斯洛库哥，5520个斯洛库哥，讲伊某免做饭的，迄个伊家己下去迄边啊，家己食，安尼好料，就加特别的。也伊有类个安尼，反正是你即个福报到水来的，啊，伊个提供送伊即个感谢金的，就是要害伊知讲，伊个福报就是即个即个感谢有关的。原来是为巴西古达以前，就是91到地球以前，91到地球以前，是一个为巴西古达以前咧，伊是一个有感谢会的人，伊甲伊个歌来来做感谢。伊就要摕甘蔗规支，要转去啉啊，转去甘蔗水啦吼，了互伊个歌啉。伊就要准备转去时做一个白色加布达伊出来，白色加布达出来时咧，伊看到白色加布达真正欢喜，欢喜啊是，伊讲啊，慢点都坐落来，我供养你甘蔗水哈，甘蔗水咧，伊就准备咯。迄阵我成日讲。甘蔗伊甲爱硬咯嘛，爱硬嘛，我做甘蔗水，你迄阵有即个电的咩？我就想我应该是用去蒸啊，还是去含伊互伊甘蔗水走出来嘛？结果毋是，原来迄阵的时的甘蔗，甲咱大陆的甘蔗无相的，伊甘蔗是内面把水把的，就是讲。伊嘛一只对毋对？伊甘蔗会有挂的着，伊切了伊挂尔，伊水就走出来遐着，就是讲真正把水就对了。甲咱大陆的甘蔗无像，咱大陆的福报无，咱甘蔗较大咯，对毋对？安怎计付甘蔗水，就是咱大陆的福报太无好咧。伊阵件事咧，福报无好的事，伊甘蔗咱挂者切开尔，就倒去规个肉，吼，安尼甘蔗较无啥啉。哇！看伊啉咧是真正欢喜，一边供养伊甘蔗水，咱是看伊啉，真正欢喜啊！哇，拍领导啊！欢喜啊是哦。伊阁想讲要供养我，因为伊阵伊保持的心真正有力，阁要供养我。伊阁问一个白色甘乌达讲，万地水通过了第千万地数。迄阵白色甘乌达会使诚济嘛？伊就讲了济是讲哈，咱万地我负责互你一百啊一个。下底甘蔗水，迄落甲我后下手供养迄个大项的万地，迄个再做一步啦。迄个甘蔗其实是准备也互伊个食的，遐伊就摕伊个做保鲜就切了，倒落去，遐就诚欢喜咯。所以伊是家己讲，高路是爱摕啥物，爱摕。世俗的福报也是较好的福报。世俗福报是物质咯，也是爱钱，也是爱功德，问伊哪呐？高路爱功德，也是爱钱。啊，伊讲爱功德，咱高啊就讲啊，干嘛你甘蔗，真正是互你的。你若讲是你爱甘蔗，我嘛互你钱咯，我无摕到钱，互你嘛，我互你钱。啊，无你爱功德咧，我甲你做了迄个功德，你摕咯，你随意。啊，你欢喜你就摕，伊就听着讲哈，我在这爱摕这功德嘛，啊，就摕伊的底，甲伊保持甘蔗水功德，是伊发愿讲，伊南无不念啊，阿萨瓦卡呀瓦行好处，就是讲希望我这个欢喜我的甲我供养甘蔗水的功德咧，会互我紧紧谈着涅槃啊，解脱烦恼成阿罗汉，所以佢后接落来就拄着伊巴西古达的事啊，伊会高度出家。修行就谈阿拉汉去啦，但是伊看伊个安那发愿的时咧，伊讲明年来去谈阿拉汉啊，明年去拿成功修啦，功德安尼把嘛，
你發覺我以前嘅半日後面咧，呢個後啊接落嚟佢當時簡單有話行阿拉罕嘅事啊，我夾咁玩咯。呢個發嘅關我哋一個是本阿拉罕，一個是咧後邊阿拉罕已經是真正當時就對啦，也冇水累濟，啊食好了，瞓好勢，依度我哋講。係好近嚟我哋嘅學會發掘咯，所以接落嚟992巴士布達嘅時啊，就是91地球疫情時，以前也真好嘢，好嘢講伊俾地嚟起啱學布達與巴士布達做，所以就伊起啱嘅時，呢個地方布達嘅時，呢個順便伊嘅珠寶，伊嘅即個寶錢也濟嘛，假了佢講學布達就佢哋啱啊，摸係即個。七寶就對啦，就啲暗嘅位置啊，就請布達講下布達，所以暗起好了，你個地方起好了，請講講話布達未使大了，但是布達就起到我是哇，啲音樂要來嘅七寶啊啲嘢啊，你布達就講無啱，我嗱行入去接受啲講樣啦無啱，喺度下啲個喺個啱埋住，你睇到就是街佢意思啊，呢度咁講啲數布達買住啲咧。呢度小，應該是布達呀。感覺即個珠寶，喺你翻房啲暗無啱啊。呢個咪布達時候講，我若是入去咧，咱就喺啲珠寶伊無offer嘛，對唔對？伊無offer，咱就伊珠寶人睇住咧，到時若心電啦，伊心電講，伊有攏學布達無夠我講，我珠寶互人睇伊，也是布達無情況嘅。未合講位珠寶嘅，可能靠有可能嘅咱講下對唔對？喺布達為了即個避開即個嫌疑咧，伊咪入去咧，伊再辨布達意思，喺度甲布達講，布達我講講你隻布條，講講你隻骨字咧無包裹，即個七寶，即個珠寶個了無包裹，一即個珠寶咧放了咪用，布達一若是來聽經嘅時咧，一暑假一使平。ที่ทางแกก็ท่านเทจูโค้ดด้วยเดียวและในโฮมเนี่ยลูกหมอคิดอย่างอยู่ทำมาแล้วไอ้โซลูเทตเดียวอะไรแต่ที่จุดหลังจากลุยตัวคุณพูดตรงในยินเท้ามาเดียวใครทำให้วัวมีแต่หลังจากเนี่ยอุ้ยจะเดียวหลังสุดแล้วก็เอาเลยสิได้ก็เอาเลยสิที่อยู่ที่ในจูโค้ดได้อีไม้หอยกินยาซุยวัดกุยอ่ะยาซุยเท้าเองวัดกุยอันนี้ที่แห่ดีบูดากองเก่งเอง即個頭地嘅下條，有伊無拍算嘅可能係其他嘅使嘅，因為有一個布拉敏啊，婆羅門，呢度 M 就是伊係做過了 M 係是嘅嚟定你咯，嘅嚟定你嘅，伊嘅定你是但就殺咗伊嘅摸佢㗎嘛，一可以看到咧是個鼻講話佢的心氣嗬。伊佢有嘅心咧是布達看到伊嘅心，你講都應該要做嘛，都嘅心都應該可能係啦，都應該要做嘅。如果聽經嚟講啊，都應該對嘅，真正會嘅，又未曉嘛，又布達講會使發願，呢度到布達學定發願，你講布達。兜歪物件若是無我講伊啦，無人會睇伊。伊個布達頭前畫一個願啊，我無講伊物件，人講睇阮袂睇伊。伊即個大布達頭前畫的願是真正有效的，所以會記條攏來愛成功啦。第好是記到布達頭前發願，正正布達毋是個達東的布達，正正布達都在伊頭前發願的，才叫有效的。個另外一個大啲甲布達正布達有關係，比如講伊舍利子，布達死了嘛有燒嘛，燒了會舍利子嘛吼，而且伊若經一個舍利嘅一個塔咧，都大合命發願咧，本是會有效嘅。喺後邊係甲布達，也是僧伽嘅阿拉罕嘅頭前發嘅願啦，是就叫有效嘅。所以伊這樣發願呀，即個靠十伊到地球人民喺呢段嘅時間，伊嘅物件未互人聽你安怎辦啊？免請無理甲啦，免去收去銀行啦，免去請人顧啊，你幫你顧好咧，無人會聽伊。
有一种的归人，就是伊发就是无赖的头前，所以91到第9季后咧，嘛是释迦牟尼菩萨的时咯。释迦牟尼菩萨的时咧，迄阵伊10个家里啊，嘛是金鱼啊了嘛，咧厝无咧盐甲药的一个主播啊。所以迄阵的是王是米米沙拉王，伊的囝是阿扎达沙都啊。阿扎达沙都即个王囝伊就较注意。伊会家伙了，要想要甲伊摕个了是王是真贪心的啦，王无够的，规个王无够的，后面无够，也所以自家拍者，拍了个再去抢人的国家，所以王是会来看的嘛，除非是真好的王，也大部分的王啊是啦。伊即个阿扎达沙古，伊就想要伊摕伊家伙伊的主保的事啊，带兵去咯，带兵去，毋哪会知咧伊的即个。厝啊，外口毋知有4仙还是7仙的这4大天王的囝啊，4大天王的神啊，内面有4仙还是7仙啊，熬了伊的家伙的，所以就讲伊的福报的安尼好啊，神来熬伊的主保啊了。所以这王人爱来时啊，兵来摕的时啊，这个神甲了卖互人入来嘛，就下人咯，下人落雨流水啊，下人甲了互钓甲大概，这王就真正起哄讲哇，我来摕你物件，你用5年甲来甲我拍，伊袂当伊讲主人坐到落水，袂去骂伊啊，袂去讲伊啊，因为在这做时间是武打掠听经。伊去听经，也是伊王在叫咱去到暗暝时啊，去头去问伊讲，啥物事？我来你厝，你都抬灯抬啥物来甲我啥物拍啊？真正无意思嘛，无好因嘛，骂伊嘛。就是讲伊讲你爱我这财宝啊，食会个你嘛摕咯，伊10个家己生出来啊，生出来。王讲啊，你摕好咧，王用牛鞭啦，去揪伊的即个戒指啊，泉石的啥物的，揪换牛鞭啦，佮揪袂出来，揪袂出来。啥物事咧？伊91到第9，无咱头前发的愿啊，无我同意咧，你安怎摕袂去嘛？所以有即个威力，伊安怎揪袂去了？伊即个就伊到第看伊，安尼款样是最后。伊的手较放落来，一下放落来呢，伊的戒指是头落出来的啊！迄个讲较奇怪，我有个人用酒无，你虾米属于一个放了咯？所以这就是讲，较欠人的福报啊，伊的福报。所以当时，当无论若讲惊拢物件无去啊，还是互人抢药啦，物件拢歹去甲这个布达鲁巴去发传啊，了都想正的布达啊，你去想正布达的头前讲，我当布达的头前啊，你去开发这个愿吼，看会成功。这个是布达的头前的成功。我讲另外一个故事啊，会证明讲你大正布达，也是甲布达关系头前去发的愿的会成功的，就是。本是布达释迦牟尼也是，伊安那达平的教者是孤独长者，伊嘛是保持道场和布达呀，是孤独言嘛，安那达平的教啊，伊会毋知高还是厉惊啊，真正风速，毋是风速啊，真正风流啊，伊啊风流，啥物事咧？其实免风流啊，啥物事诶？但查某看到伊爱着伊，有翁的某，做人的某诶，看到伊阮爱着伊。你讲我嘛有呢，我哋虾米桃花运啊？安尼好啊！查某便看伊自家伊除了伊骂伊的姊妹啊，一个有亲情关系，但係查某看到伊爱着伊，所以变做真有机会。还第三了解咯，他们属于查啦，真有机会，所以伊就有机会了，念
點解你查某就還地產了解？有迄陣還即個解就愛條理嘛。伊甲人嚟講出發生關係條理咧是掠去王位，講一查就啱啱來。這嘛是安那他邊啲卡Nisa 唔是 Nisa 啊，伊個個囝嘛nephew。所以講嚟看咧，即個嘛是安那他係啱啱來嘛。哎呀，可以面啦啊！因為安那他是波斯王，嗰啲古代是波斯王，早期嘅波斯，下部分嘅波斯啊，早期也是埃及，下部也叫也利問題啊。伊特是拍底本是伊厝水清嘅版底，嗰啲伊厝食，伊特是做考山啊，伊會使學曬，肯定係版底啊，一堆到對來，一堆是有幾億嘛，有幾億啊。